嘉义县市在今天也破功了，分别新增了1例患者，而且都有万华相关接触史。其中嘉义市的个案4020是60多岁男子，每天自己开车到台南上班，晚上回到嘉义市住家，生活相对单纯，但他是一名染疫同事的密切接触框列的对象，而且曾经跟来自于万华有人有过接触，在今天确诊。另外嘉义县的个案4338，因为工作常常北中两地来回跑，曾经到过万华，今天确诊。清洁人员在高铁嘉义站周边大消毒，因为疫情扩大，嘉义县23号也新增首例本土个案，曾经2度搭高铁往返北中两地。这名案4338是41岁的男性，长期从事网拍工作，平日1到5都在中北部，只有假日才会回嘉义溪口看父母。县府也公布他的足迹，20号发病前后都曾经搭高铁到嘉义，直到22号就医，23号才确诊。不过卫生局还指出，个案曾经到过万华，他的一个足迹是真的比较是单纯的一点，但是他也在我们询问医调的过程中，他是有曾经去过万华的。幸好案4338仅框列父母两人为接触者，采检都是阴性。另外嘉义市也有首例本土个案，案402060多岁的男子，平时每天自己开车到台南工作，同时也是一名确诊同事案3615的接触者，18号更曾在工作地点和一名从万华南下的友人接触，最后23号确诊。不过市府强调个案生活单纯，18号到21号期间买早餐时都有戴口罩，只有在一家鱼羹店短暂内用。七月到28号，我拢一条走了。业者加紧消毒，市府也框列9名接触者居家隔离或自主健康管理。疫情严峻，嘉义县市各出现1例确诊个案，零确诊破功。记者蔡崇武嘉义报道。